你們沈陽人大晚上搁哪兒玩呢？老北市也沒人呢，太陽4點半就落山了，吃個飯從天亮吃到天黑，沒有人呢，沒有人。中國經濟近年來持續走弱，各行各業普遍低迷，普通人的消費能力不斷的下降。外界常聽到官方喊了20多年的振興東北，但是真正走進當地，我們就會發現現實與口號之間存在着巨大落差。東北經濟已經陷入全面的衰敗，不少城市出現大面積空置，昔日繁華的街道看不到人，众多門店關閉，年輕人紛紛離開家鄉，很多地方已成鬼城。有人形容東三省正像是當年的北大荒一樣，正在被時代悄悄地抹去。有不少分析人士指出，東北之所以陷入如今的困境，是因為該地区貫徹中共體制最徹底造成的。東北的發展軌跡就像是一面鏡子，或許正在映照出中國整體未來的發展方向。你有沒有感覺今年的沈陽人好像變少了？今天和一位同行聊天，他也納悶，大把的房子租不出去，街上的商場、飯店，甚至農貿市场都不如以前熱鬧了。統計上說呢，沈陽有1000萬人口，可是他們都去哪兒了呢？是創業失敗回老家了，還是嫌沈陽工資低，大家都另尋出路了呢？天吶，咱沈陽市沒有夜生活嗎？這沈陽晚上才9點多，好多店鋪都已經關門了，街上連個人都沒有。我淺淺的加了個班，想出去吃點宵夜的地方都沒有。記得以前去四川，晚上打完麻將回去了還堵車。哎，沈陽的姐妹們，你們說咱沈陽難道是真的沒有夜生活嗎？現在沈陽最真實的狀態，我說出來你們別不信。別看表面上車水馬龍，奔馳、寶馬、奧迪遍地都是，走哪堵車。實際上，沈陽就是一個人均工資達不到4000塊錢的一個城市，有的人甚至月還達到1萬以上啊！小公司都要破產了，大公司也在降薪裁員。像我們這樣開琴行、實體店的老闆就更慘了啊！有的时候連房租、水電都不夠。其實每趟街呀，生意好的就那麼1-2家，大部分人都屬於拆東牆補西牆的狀態。有人說沈陽的人均存款達到30萬，博主說呢，我看沈陽人大部分都是人均負債30萬吧。其實這才是沈陽的真實情況。沈陽今年有多少人失業，你知道嗎？這些失業的人又去哪兒了呢？現在開網約車和跑外賣的小哥滿大街都是，競爭相當激烈了。昨天我閨蜜給我打電話閒聊了一會兒，閨蜜告訴博主說，她老公最近沒有什麼收入，每個月都要還3000多的房貸，加上他們的孩子馬上就要出生了，用錢的地方特別多，每天都愁得慌。自打我閨蜜懷孕就在家安心養胎，挣錢的重任就放在她老公身上了。她說現在每個月把他們的老底兒都掏空了，有的時候還不夠花，就是各種卡進行周轉。說實話，我能夠理解他們的心情，其實家家都是如此。博主說，現在經濟不景氣，許多人都面臨着隨時被裁員的壓力。他感嘆道，小錢靠掙，大錢靠命，沒有天生好命，只能靠後天的拼命了。我昨天晚上11點半，然後下的飛機，12點鐘到的中山街附近的一家酒店。然後呢，12點鐘確實是烏漆嘛黑，所有的燈全部都關掉了。然後我在酒店附近找到了那條街，但是那條街直線離蘋果專賣店也就50米，也算是在中山街挨着了。那我為什麼會找進去那條街呢？是因為所有的地方全部都關燈了，只有那條街是亮着燈的，所以我就走進去了，看看有什麼吃的。博主一偉說，來沈陽之前，他一直以為这座城市應該和浙江的杭州、江蘇南京差不多，畢竟是省會城市，怎麼也應該是一個繁榮的大都市。可是他半夜抵達沈陽後，想找點夜宵，卻發現街上幾乎所有的店鋪都已經關門了，連家小飯館都很難找到。而且呢，周圍道路坑坑洼洼的，讓他一度懷疑自己是不是到了某個偏遠小鎮。不過呢，第二天傍晚的6點鐘，他去沈陽的中街
那裡很熱鬧，完全顛覆了他前一晚的印象。讓他不解的是，到了半夜12點，在南方街上隨便吃點夜宵並不是什麼難事，但在沈陽似乎這個點兒大家都已經休息了。一位網友留言說，誤會了，南北夜生活差異很大的。我知道南方12點還是有很多人的，但是对於沈陽來說呢，12點夜生活幾乎結束了，這個是南北的差異問題。沈陽真的已經完全不適合幹實體了。我現在拍攝的位置是沈陽中街大悅城，日期呢是12月24號下午3點半。這個日期還有這個時間，對於我們中街商戶來說，那就是最忙的一天。這個是商場內部，看一看，哪還有一個平安夜的樣子。商場基本是沒有什麼人，小米沒有人，華為同樣沒有人。你們發現了嗎？沈陽現在徹底变了。我感觉呀，沈陽正在悄悄变窮。現在呀，去店裡吃飯的人越來越少了。年前呢，年輕人都說我愛沈陽，我愛沈陽。年後呢，提着行李箱都跑了。之前呢，有一對小情侶總来我店裡吃飯，最近呢，好長時間沒來了。打電話一問，說回老家了。他說沈陽工資1月5000是常態，小兩口租房子1個月2000，还个車貸1個月2500，兩個人基本就月光了，根本就不敢出來吃飯。博主感嘆道，現在確實消費降級了，10幾塊錢快餐已經成了年輕人的主要選擇。他回憶說，以前自家餐館門口晚上總是坐滿年輕人聚餐，熱鬧得很，可現在呢，卻是冷冷清清的。他無奈地問，這是沈陽的經濟撐不住了，還是年輕人終於想明白了呢？還說哪個公園沒有點人啊？尤其就沈北這個是真沒人。後來我明白為啥了。沈北的小區裡頭都跟公園似的，都不出來，都下樓就溜達了。我第一天來沈陽，我感覺我被騙了。我本來以為沈陽滿街都是大洗浴，到處都是精神小伙。來之前還有人告訴我說什麼，沈陽是幸福感最差的城市。但是我來了之後才知道我被騙得有多慘。不都說沈陽的烤肉很好吃嗎？然後我自己去品嘗了一下。可能老闆覺得我太孤獨了，然後就給我加了一份小菜，然後還要跟我喝一杯，我就感覺那份溫暖是用語言表達不出來。所以一個城市好不好，只有來了才知道。我們的大沈陽五愛市場現在生病了，大哥都得穿拖鞋來上班來了。你看看這條條街街啊，乾乾淨淨，立竿見影。但是我今天居然失業了。今天早上去上班的時候，就被老闆喊去辦公室談話，說我們今天業績不行，我們整個組都要解散。我當時聽到這句話的時候，我整個腦子都懵了。因為我這個年紀，一沒有文化，二沒有特長，我不知道接下來的路該往哪裡走。這位博主說，他之前就聽人提過東北的物價很低，但是真正來到沈陽之後，他才切身感受到這裡物價到底有多便宜。還有這個物價，都知道物價很便宜，在我們小這邊真的不便宜。我們那天去吃了一碗羊湯，正常在我們那邊的物價，你說15到20塊錢一碗湯肯定要吧，但是到這邊我沒喝湯之前我就先舀一勺，結果發現這個湯裡面一半都是羊肉，你知道嗎？我心想這樣子已經差不多了吧，老闆突然跟我瞪出一句來，他說你吃不夠的話那邊還可以續湯。我天哪，這碗湯我可以吃到1天了。博主還說，這次住的民宿讓他印象特別的深，房東大姐非常熱情，讓他在陌生城市裡感受到家的溫暖。他們早上8點半要出門，大姐卻在早上8點左右就已經把早餐熱好，等着他們下來吃。大姐還提前約好，說明天要親自給他包一頓北方的餃子。這樣貼心的舉動，讓他覺得仿佛回到了家裡。我老公被裁員了，昨晚我們倆一個晚上都沒睡。週五的時候，他還跟我說月底會發年終獎，這2個月業績還不錯，今年開頭就好年。可沒想到昨天去上班就被領導叫室談話了。其實他們公司去年就開始裁員了，部門10個人剩下5個人，可能還要繼續刪減人員。我目前全職在家，經濟來源全靠老公一個人支撐，除了6000的房貸、2800的車貸，
還有2個上學的孩子要養。博主說，這個突如其來的消息讓他們完全措手不及，她也明顯感受到老公的無奈與壓力。大家都以為最難的是疫情那幾年，沒有想到到了2025年，日子依然是那麼的艱難。她安慰老公說，很多事情不是我們能掌控的，船到橋頭自然直。老公說，裁員名单還沒有正式公布，如果真的被裁下來，那他就白天繼續找工作，晚上去跑滴滴，不能坐以待斃。博主感嘆道，成年人的世界裡從來沒有容易2個字，但是無論怎樣，他們都會一起扛，一起往前走。來東北沈陽要不要穿大棉褲？我今天告訴你要不要穿。我是第一次来沈陽，我来之前我朋友说你一定要穿大棉褲，要穿羽绒服，羽绒服要带最厚的。大棉褲嘛，你在网上買几10塊錢，穿2次你就可以扔了，反正你也不會說經常來這個地方。我當時在想，我也沒有必要，雖然說才幾10塊錢，但我也沒有必要這浪費。雖然說我是第一次來，我也是在南方長大，但是我是屬於像冬天會去長江會去游泳，所以我是一個冬泳愛好者。這點溫度對我來說小問題，小 case。博主說，他去沈陽時沒穿大棉褲，只穿了一條帶絨的鯊魚褲，本來以為夠用了，可剛走到機場出口，他看到門口站着一群人，明明想出去，卻都不敢往外走，大概是怕冷。他心裡想，我應該沒問題吧？結果他一邁出門，寒風直接往身上灌，瞬間透心涼，他連1秒鐘都沒撐住，立刻就縮了回去，後悔的不行，心想早知道就聽閨蜜的話了。他只好在門口一直等着，好不容易看到一輛出租車在門口停下，他立刻衝了過去，一頭鑽進車裡，才算鬆了口氣。有朋友問我沈陽什麼多？我告訴你們沈陽什麼多啊？沈陽修路多，沈陽大坑多，沈陽騙子也多，沈陽爛尾樓多，沈陽滿大街找不到工作的年輕人最多，黑心老板多。那沈陽什麼少啊？沈陽平路少，沈陽双休少，沈陽交社保的少，沈陽工資更少，月入3000，那都不是夢。這些大實話，只有在沈陽待過的人才懂。900多萬人口的沈陽，街上沒有人，景區裡沒有人，商場裡沒有人，飯店裡沒有人，寫字樓裡也沒有人，包括工廠裡面都沒有人，農村那就更沒人了。記得以前我小的時候啊，12億人口的中國，出門哪兒都是人。現在呢，人口14億了，怎麼感覺哪兒都看不到人了呢？都是在家嗎？有沒有人知道什麼原因？評論區告訴我一下。你知道現在沈陽本地人還有多少吗？說出來屏幕前的你都可能不相信。就在咱們辽寧有句俗話呢，叫做宁賣關內10兩金，不賣沈府1根針。意思就是說，在以前的東北3省當中，沈陽周邊的農村人呢是最瞧不起沈陽本地人的。这是為什麼呢？因為在他們看來呀，沈陽這地方就是一個窮鄉僻壤的一個地方，不僅呢環境不好，而且呢人也不好。因為當時在沈陽工業發展起來之後啊，就有大量外來人口湧入到這裡邊，導致呢本地人反而成了少數派。那麼真實的情況究竟如何呢？博主表示，如今沈陽本地人比例其實已經是不到1半了。以他自己為例，他並不是沈陽人，老家是黑龍江，祖籍則是河南。他身邊認識的人裡幾乎也沒有真正的沈陽本地人，並且呢，這種情況不僅出現在沈陽，東北其他城市也是如此。近日，海外 X 平台上一位名為沧海一粟的博主發文指出，東北經濟已經全面崩塌，衰退程度走在全國前列。沈陽、哈爾濱、長春3地約2700萬人幾乎停止消費，既沒有消費能力，也缺乏工作機會。許多家庭搬走後，房屋被封，整個東北正在快速的空虛化，仿佛重新回到了北大荒時代。他直言，不要再宣傳所謂的振興東北了，老百姓早已對這些空洞承諾感到厭倦。看看這沈陽大街上有人嗎？振興東北，我他媽現在聽見這個幾個字就煩。他們決策失誤，整個東3省買單，就繼續這麼整了，整死了。不是東北人不生孩子，只是東北人不在東北生孩子。振興東北的口號喊了那麼多年，我們多希望那不僅僅是個口號。生了3個，这给俩家庭多少娃，就是办啥事儿了啊？这就是人口老龄化了嘛啊，大爷。老龄化，年轻人是跑了。这30年都没有。
農村到底為什麼留不住人？根本原因就是就業機會太少了，還掙不了多少錢。但凡是能說得過去的一點的工作，你要是沒個門子、偷個背影啊，幾乎就是輪不上你。能力吧，在人脈之後，這點的裙带關係太嚴重了。你要是創個業呢，新興的行業啊，缺乏上下游產業鏈。這博主發布的視頻匯集了東北3省不同的職業、不同年齡層民眾的心聲，既有對現實的不滿，也充滿着無奈。視頻字幕寫着“振興東北”喊了22年，大家終於明白了，那只是口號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兒了，請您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，並且分享給您的朋友們。感謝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